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今天我们分享诗篇138篇三句重要的话。这三句重要的话呢，就好像三个枕头。咱们中国人说高枕无忧，垫高枕头，我们放心的睡觉。在这一篇的圣经里面，也有三个枕头，帮助我们呢，可以得到平安，获得安息。这三句重要的话在诗篇138篇里边，不是说其他的话不重要，都重要，只是我们特别挑出这三句话当作是三个枕头，让我们获得心灵的平安。第一句话是第三节，诗人说，上帝啊，我呼求的日子你就应允我，鼓励我，使我心里有能力。上帝借着他的话语使我有能力，上帝借着我祷告的时候鼓励我，使我心里有能力。将这句话多读几遍，相信当我们呼求的日子，上帝会应允我们，鼓励我们，叫我们心里有能力。上帝的能力是我们的一个枕头，叫我们得平安，得安息。第二句重要的话呢，是第七节，诗人说，我虽然行在患难中，你必将我救活。这个行在患难中啊，原文还有一个意思，就是我们搭船坐船坐到了海的当中。有时候啊，我们就好像坐到了海的当中，到处是风浪，行在患难中好像非常的危险，但是上帝应许我们说，在极难的时候，在海的当中，周围都是波浪的时候，行在患难中央的时候，上帝应许我们说，他必将我们救活。这是神给我们的第二个枕头。第一个枕头是能力，神的能力，第二个枕头是神的应许，他应许我们在患难的中心，上帝会将我们救活。第三句重要的话是第八节，耶和华必成全关乎我的事情，耶和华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。第三个枕头是神的慈爱。这三个枕头啊，保证我们高枕无忧，一个是神的能力，一个是神的慈爱，还有一个呢，就是神的应许。我们有神的能力、神的应许、神的慈爱，我们就可以获得安息。神的话何等的宝贝，第二节说，你使你的话显为大，过于你所应许的。上帝啊，自己也看重他的话语，所以他吩咐我们要读他的话语。感谢主，我们来祷告。天父，感谢你，主啊，我们靠自己不能高枕无忧，但是你给了我们三个枕头，让我们可以获得平安。我们呼求的日子，你就应允我，鼓励我，使我心里有能力。谢谢你，我们行在患难的中心，你要将我们救活，你必成全关乎我们的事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。愿这些话今天成为我们的帮助。谢谢主。主啊，你虽然高，但是你看顾谦卑的人，但是骄傲的人你却远远地看着，袖手旁观，因为你要使骄傲的人降为卑。我们谦卑地呼求你的能力、慈爱、应许，现在就来遮盖我们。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